Hello， 大家好啊！今天是2021年10月18号，今天礼拜一，又是一周的开始了啊。当然，我这个一周的是按中国的这个方式啊，一般西方是从礼拜天开始算的。但这个东西无所谓了，没什么讲究啊，我们就按工作日开始算吧。礼拜天肯定是不工作是吧？就按工作日开始算，礼拜一就是工作的第一天。但是礼拜一工作第一天呢，大部分像公司啊、事业单位啊、像这政府机构啊，大部分礼拜一是不办事儿的，或者是效率非常低的，因为他礼拜一要开会是吧？要部署这一周的这个任务，要把上一周没处理完的要处理完，所以礼拜一的办事效率是特别低的。所以呢，很多人呢，大部分情况都是会挑，都是从礼拜二开始，礼拜二到礼拜五，这个是办事儿的日子是吧？包括很多人他挑休息，也是挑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啊，这个去休息。为什么呢？因为这几天办事儿啊是最方便的，是吧？各个机构都进入状态了，是吧？能办事儿的时间呢也比较充分啊。如果你礼拜一去办事，有可能人家正忙着呢，可能还处理不完你的事儿，是吧？哇，现在又到了放学的时候嘛，现在才12点多，不到1点。对，现在不到1点啊。现在时间报一下，时间又给忘了。然后现在温度呢是15度啊，早上呢是11、12度，反正温度是彻底是凉下来了。你看这车，哎呀，这里怎么又这边有学校吗？这边，我突然发现这边好多学校。哟，这有一个什么 Dr. Andrew 什么 J 什么 Blue 什么 Center， 这是什么学校？天，哎呀，很多莫名其妙的学校，不明白。我们看一下翻译吧，看一下翻译是什么中心不知道了，不管了。反正这有个学校，这附近有4、5所学校，对面还有一个216中学。哇，这学校真多呀！油价，左边油价是2块7毛9 ，cash，credit 是3块7毛9 ，credit 是3块8毛9，这是普通油的啊。右边这个油站是3块4毛3，和3块4毛9，这边分那个 cash 和 credit， 就是他们这个现金和这个是不同价的。呀，这个我正好有个空档可以把我端过来。这个油价我就看不到了，它显示牌我没有注意啊。反正有的油站呢，就是现金和这个什么信用卡的这个价格是一样的，有的呢就是分开，你用现金的话会便宜个几毛钱或者怎么样。对，一般情况下是，反正纽约这边还 OK 了，但是最奇葩的地方是新泽西啊 ，New Jersey 那边的油站呢，你去那边加油呢，他是会有一个人会帮你加油的，这很尴尬，就面临着就是说你要不要给他小费的问题。很多情况下，像我第一次去新泽西，就是我也不经常去啊，就是经常会忘记给小费，然后，但是大部分就是人没给小费也就没给小费了，可能是不太高兴啊，但是也有些人会直接上来问你要小费，啊，这个时候你就给个1、2块钱、2、3块钱就行了，一般情况下就这个价位，只有新泽西会是这种情况啊，其他地方西部我没去过，我不敢说，至少东部这一块子基本上你加油都是自助的啊 ，self 那种。没有说你还有人帮你加油啊，然后你可以不用下车，把卡给这个人啊，让他帮你这个刷卡支付，然后他再把卡把你送过来啊。这个是新泽西啊，每个州都有一点有个性的地方是吧？今天呢是刮大风啊。早上我今天吃了一个什么东西，吃的我嘴巴这个嘴唇起了一些泡，不知道为什么。早上我就吃了一个炒面呢，是吧？炒面应该还好，不至于。我也没吃辣椒，也没吃那种刺激性的东西，怎么会起个大泡呢？起这个嘴角这起泡了。前面这辆车能把我车拍得一清二楚。前面这辆是拖车。我在车里给大家打招呼啊，不知道能不能拍到。Hello， 大家好。今天18号，哎呀，这个秋天算是快过去了，差不多慢慢的，再过1个星期到月底，基本上就进入冬季了啊。11月就进冬季了。哎呀，这个秋季就是这1个月啊，这边秋季今年还算比较那个，秋季也就个把月吧，应该是11月份，反正11月份、12月份、1月份、2月份、3月份啊，这基本上就冬季4、5个月。因为1月、1、2月份它有时候并不下雪，你并不感觉到是在冬季。等到这个3、4月份，有的时候会下雪，下得特别猛。有时候你反而觉得春天是冬季。就像我那年买车一样的，买车我大概1、2月份买的嘛，1、2月份买的，然后那时候没下雪，我觉得还 OK 吧。谁知道3、4月份下了，连着下2月，啊，整个车就没有冻窝在那，哎呀，整天铲雪，疯狂。
呦，我看一下应该不，20多分钟，不算太堵，反正就是这个样子。每天都是这条路啊，这条路。今天哎呀，没想又没想什么话题，今天说什么呢？哎呀，说亲，哎，说亲，说天晴，哎嘿，天也不算晴，嘿嘿，天有日月和星辰呐。哎呀，真是没有话题讲，真是，咱们不是段子手，也不会去编段子，知道吧？讲一些那种家国大事吧，咱有真实的那种范围啊，越讲越虚，知道吧？就慢慢的就没有意义了，不接地气，你知道吗？和老百姓有什么关系，对吧？老百姓这个只要收入能有份收入了，对吧？能够养活自己，养活家庭，是吧？这就行了，有什么要求啊？天天把这些人逼着就生活在妄想当中，很多人都生活在妄想当中，是吧？幻想当中，哎呀，这是一点意义没有，是吧？对不对？你在大洋彼岸，你掏大洋彼岸的心，这是不是白瞎了嘛，是吧？当你本身都你所处的这个社会，所处的这个环境是什么样子的，有没有理解透彻？你却在另外一个国度对吧？指责另外一个国度，这不是太扯淡了，这种事儿是吧？没有意义的事，老老实实的是吧？夹着尾巴做人，老老实实就完事儿了。哎呀，说我这个二房东吧，因为我现在天气降温了哦，我这个房子应该是连排房，在3楼我这个北屋是吧？我之前还说这北屋好，北屋一点都不好，因为冬季因为我住进去的时候大概是开了春了，要开春了，3、4月份应该是吧？我忘了我什么时候搬过来的，那个时候也是现在这个温度，大概60多度，64、5度是吧？那个时候觉得晚上就有点冷了呢，我就希望是吧？因为这个连排房它每一层呢，这个暖气呢是自己控制的，不像有些 house 的暖气呢是由楼上控制，就是由房东控制的啊。一般你房东开就开，房东不开就不开了啊。然后连排房呢，基本上每层都有一个开关是控制这个暖气阀门的，是吧？但是这个按理说低于66还68度，应该可以要开这个暖气的。但是你知道这种连排房，你要跟房东说好，它是全包的还不是全包的。如果不是全包的，你自己得掏这个水电煤气暖气费用。这样的话呢，对这个二房东来说也是一种压力，也是一种经济压力。所以很多二房东呢就干脆能省就省，能拖就拖啊！你不提他也装不知道，知道吧？反正你如果不觉得冷，他也不开，你知道吗？所以导致呢，最近一段时间虽然降温了，但是可能房间里面可能还是没有暖气，是吧？所以说大家就是一定得注意。你说一个电是吧？你撑到死，是吧？你水电煤气这些东西加一起，你撑到死，一个人或者是几个人住的话，一个月多个几十块钱，100块钱够顶到天了啊，都用不完，知道吧？这很多房东都不愿出这些钱，知道吧？可能这个如果全包下来的话，也多不了几个钱，知道吧？是吧？所以说很多人就觉得不合适，那就是吧？要房客自己负担。哎呀，说白了，现在的房客也不愿意去这麻烦事儿。一看到你不是全包的，是吧？又要自己掏钱，你的房租又不是特别便宜，人家就不愿意租你的房子，是吧？加上这种连排房子就是那个木头结构比较老旧的，隔音效果特别不好，知道吗？它效果不是说隔壁邻居，知道吧？左右上下声音都能透过来，知道吧？稍微大一点，比如说你在房间里面玩游戏啊，有时候玩得高兴，这叫啊，有时候吵架呀，是吧？有时候小孩子闹啊，有的老人家咳嗽啊，是吧？都会透过来。你稍微一不戴耳机，基本上就是失眠的感觉就是比较敏感的人就会失眠。就是房子的隔音也是个问题，是吧？房租的是不是全包？这是第一个。第二呢，隔音问题，是吧？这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东西。所以说这个房子啊，这个，而且呢，如果你有小孩呢，还得考虑这个学区的问题，是吧？另外呢，是我之前不是有做这个洪水地图嘛，你还得考虑这个洪水淹的问题。夏天你得考虑这个潮不潮气的问题。你看住在海边就非常潮气，是吧？这个东西你都得，它不是说拿钱就买的这种概念，它很多维度就需要你去考虑的，是吧？所以说不是那么简单的，是吧？有很多人觉得，哎呦，住个海景房是吧？住海景房，住海边看海景是海景啊！你看到那个早上晚上那种潮气，哇，你都会哭，知道吧？这个有风湿关节炎的，千万就不能住海边啊！他要住那种像内陆干燥的地方，沙漠边缘这些地方，这比较适合有这种风湿关节炎的人去。海边是潮气非常大的，
是吧？还有的就觉得这个地方，这个房子便宜啊，是不是便宜啊？反正这个地方也比较安全，但是就是便宜。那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不是学区房，所以便宜。但是你家有小孩子，所以说你又得去学区房附近租一个房子，等于说你得配，不仅要配这个买房子的这个钱，你又得配租房子的钱，所以说划不来。等于说很多人呢，就是买了房子呢自己不住，他租给别人住，然后自己又去学区房自己又租一个房子。我说这样的话，你穷折腾什么呀，是吧？自己买个房子好过了别人让别人住，然后自己又另外花钱去买个学区方面的不是又在那个学区租一个房子。你说折腾来折腾去，就为了啥？你说对不对？很不理解这种事儿啊。今天就话题就到这儿吧，啊。今天也就是临时想话题，也不知道聊啥啊。今天到这儿吧，行吧，今天到这儿，明后天咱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